好，我是可乐。咳嗽具有清除呼吸道异物和分泌物的保护性作用，但如果咳嗽不停，由急性转为慢性，常给患者带来更大的痛苦，如胸闷、咽痒、喘气等。咳嗽可伴随咳痰。今天我就给大家分享几个治咳嗽实用的小偏方，希望能帮助大家。1. 萝卜治咳嗽。萝卜洗净不去皮，切成薄片，放入碗中，上面放上麦芽糖2到3勺，待溶成萝卜糖水，频频饮用即可。2. 丝瓜净汁可止咳嗽气喘。将丝瓜根部距离地面有5厘米处，用水杯接丝瓜茎下滴下的净汁，待净汁流尽，用纱布过滤，每早日服用1小杯即可。连续服用10天，既有止咳、定喘、润肺的作用。最可怕的就是患上前列腺炎或前列腺增生，影响了性欲，也加重了尿频、尿急的症状。身体不适会给心理带来伤害。做好这3点，远离前列腺炎。1. 保持卫生。局部潮湿的环境会产生大量污垢，对细菌滋生提供了良好的生存环境，从而诱发前列腺肥大或是前列腺炎。长时间不注意个人卫生会诱发尿路感染，感染了衣原体、支原体或淋球菌。2. 适当按摩。男性平躺在床上，右脚需要伸直，右手放在肚脐的位置，用无名指、食指以及中指按摩30次，然后换另一侧。因为肚脐周围有中极穴、关元穴还有气海穴，能促进膀胱的恢复，达到了消炎止痛的功效。3. 避免吸烟喝酒。酒精会加快血液循环的速度，扩张全身血管，容易让炎症在身体中扩散，从而诱发前列腺炎。另外，大量喝酒会降低防御力，对肾脏及肝脏会带来损伤，为病原菌入侵提供帮助，增加感染几率。烟雾里的尼古丁会降低内容养颜的食物。1. 猪蹄儿。这是大家都很喜爱的一种食材，不但有丰富的胶原蛋白，最重要的是含脂量不高。在吃前用开水焯一下，热量会更低，保持皮肤吹弹可破。常吃猪蹄也可以催动头发的生长。2. 牛蹄筋。这其中的营养能合理的推动皮肤的基础代谢，而且持续提高人体的健硕感。针对体质虚弱的人可以多多食用，并且适当坚持吃牛蹄筋，还会有非常好的补钙补锌的功效。3. 猪皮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大部分适用于熬油或者做别的，实际上它是有丰富的胶原蛋白。猪皮中丰富的耐老化成分能针对人体的新陈代谢有非常好的功效。我们可以将它制成猪皮冻，那样会降低热量，还能保持充足的胶原蛋白。4. 银耳。银耳属于比较柔和的食材，它对身体的滋补养生作用是非常好的。在平时可以多吃一点银耳，能非常好的健脾养胃、补阴润肺止咳，推动身体本身的胶原蛋白转化。对我们丰富的今天，身边的3高人群呀，也就越来越多了。尤其是高血压对人体伤害就更大了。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个藏在身边的2种降压食物，经常吃一点，稳定身体血压，恢复身体健康。1. 苦荞。应该很多人都听过苦荞茶吧？因为苦荞中含有丰富的硒元素，不但可以净化血管，还能减少血管的负担和压力。平时大家可以喝一些苦荞茶，或者是在煮饭的时候放入一些苦荞进去，能有效的缓解血压升高的现象。2. 决明子。决明子不但有明目安神的作用，而且还被誉为天然的降压药。因为决明是很多人现在都有的一个问题，当人们长期久坐，身体缺乏运动，肠道的蠕动就会变得缓慢，很多人也会出现大便干燥的情况，常常在排便的时候会疼痛困难。当体内的垃圾没有排出去，就会出现大肚腩，脸上还会长很多痘痘。想要改善，不妨多吃这2样。1. 火龙果。很多人都知道火龙果里的籽儿有很好的抗氧化效果，经常吃对皮肤有很好的止痒效果。火龙果能够起到润肠通便的效果，里面含有大量的不溶性膳食纤维，可以促进肠道蠕动。晚上吃一个火龙果，第2天早上会发现自己排便欲望强烈且粪便松软。2. 燕麦红薯等粗粮。现在人们的饮食越来越精细，很多食物很容易被肠道消化吸收，这样的肠胃蠕动就缺乏动力，人就很容易出现便秘。
平时可以试试粗细搭配，用一半的粗粮代替主食，为肠胃的蠕动提供动力，还能促进体内的油脂代谢。天气已经渐渐变冷了，很多人都开始给自己补身体。医生常说，酸性体质的人容易生病，所以趁着初冬，我们可以多吃一些碱性食物，改变体质，防止冬季生病。一、海带。海带中含有丰富的碘，可促进血液中三酸甘油脂的代谢。海带还能清除附着在血管壁上的胆固醇，使胆固醇保持正常含量。海带中的褐藻胶因含水量高，可在肠内形成凝胶状物质，有助于排出身体垃圾，阻止人体吸收铅、镉等重金属，排出体内的放射性元素。二、芋头。多吃芋头可以调节人体的酸碱平衡，可以美容养颜、乌黑头发。多吃芋头还可以增强人体免疫力，帮助我们消化、补中益气、润肠通便等。芋头中的氟的含量较高，可以洁齿，保护我们的牙齿。都在苦恼自己的牙齿又黄还有口臭，尤其是经常抽烟人，牙垢口臭会特别的明显。每天早晚正常刷牙是没有用的，我们要知道是什么原因导致的黄牙。牙齿表面存在大量的细菌，但是因为牙齿表面的分泌物也比较多，所以在我们日常生活中经常喝咖啡、喝浓茶还有抽烟的人，久而久之形成了污垢，导致牙齿变黄。还有一种是在发育中形成的四环素积压过久，所以导致牙齿变黄，有时则会形成棕色或暗灰色，跟饮用水也有关系。刷牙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在牙膏上加一点苏打粉，2-3天会发现牙齿渐渐变白，牙锈也会自然脱落。这是一种比较健康的方法，对牙齿没有伤害。平时可以多喝一些柠檬水，维生素 C 对牙齿有很大的帮助，有助于铁元素的吸收，还有抗氧化的功效。吃些草莓、橙子、西红柿之类的维生素比较高的食物。天必做的事情，通过喝水促进健康。家里有饮水机的会直接接杯水，很多人也会选择用电水壶烧水喝，简单快捷。但是大家会有疑问，电水壶烧水到底好不好？其实很多的病都是无意间通过饮食获得的，喝水也是一样，喝了不干净的水也会损伤身体。想要通过电水壶烧水饮用的话，需要选择合格安全的电水壶，同时要保证健康的水源，并且要彻底的烧开。市场上的电水壶种类很多，我们最好选择不锈钢的电水壶，在烧水时对身体是不会有伤害的。相反，有一些重金属超标的，不要贪图便宜去购买非正规的电水壶。很多人会担心，为什么电水壶在烧水时总是有水垢？其实自来水中的一些物质会随着水温的烧开而沉淀，就出现了水垢。不论是贵的还是便宜的，都会有此现象。但是我们在平时还是需要保证电水壶处于一个干净。很容易流鼻血，大家都是因为上火导致的，但是真的是这样吗？今天就来分享3种常见流鼻血的原因，大家都该知道。1、天气干燥。尤其是换季或者是秋天的时候，天气干燥加上温度的变化，就会导致鼻子黏膜上的水分挥发很快，因为鼻子敏感导致的鼻子出血。2、鼻子受伤。我们的鼻子暴露在外面，非常容易有个磕碰，这样的伤害会导致鼻子的细胞组织受损，就会出现流鼻血的问题了。3、炎症。很多鼻炎都会导致流鼻血的现象出现。当大家出现鼻子出血的时候，首先要了解一下自己流鼻血的原因是什么。除此之外，平时要多吃水果、蔬菜，养护身体健康也是非常重要的。到冬天，天寒地冻，人们都畏手畏脚，洗澡也没夏天勤快了。但是对于爱美的女性来说，还是2-3天就洗一次。但是冬天洗澡这几点一定要注意。1、冬天天气温度低。冬天天气气温降低，自然对洗澡是有一定的要求。因为天气寒冷，很多人喜欢洗热水澡，但是水温不可过高，因为冬天皮肤本来就很干燥，过高的水温会带走皮肤表面的油脂，使皮肤变得更加干燥，还会感到刺痒甚至破裂。2、很多人洗澡的时候喜欢把自己关在一个密封的空间，其实这是不对的。本身浴室就是一个闷热潮湿的环境，
气压相对较低，容易晕倒，发生意外。为了自己的健康，可以将门窗留一点缝隙，或者是打开排风扇。我们通常洗澡的时候总会觉得身体乏累，这是因为洗澡也是件消耗体能的事，所以我们在洗澡的时候一定要在饭后半小时，千万不要空腹洗澡，或是刚吃完饭就洗澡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